永恒之爱，平易中天，看法之三，爱情与婚姻，中国的男人和女人43道1，作者把我漂泊。爱情与婚姻是易中天老师中国的男人和女人一书中第九章看法的第三篇文章。易老说，婚姻原为了爱而建。在易老之前情人之四偷情种种一文中，易老曾说，夫妻关系比不上情人，因情人为爱一起的，自然越爱越深。那这里易老又说，婚姻是为爱而建立，自然是有些前后矛盾了。不过易老加了缘这个词，也就是说婚姻本来是，或者说最初是为爱而建立的。这是什么时候的结论？是否有东西方区别？是否是在婚姻创立之初发生？与以为爱应该在婚姻之前就产生，两个成年异性间相互的吸引爱慕，而后才会去考虑婚姻。再者与以为婚姻本是社会私有制之后才发生，一切都待价而沽，包括人本身。婚姻是人在社会关系中的物化，人与人之间的关系需要被承认，那人首先得接受自己被物化，也就是说人只有被物化后，婚姻才由此产生。易老说，人由群婚到专偶，爱情起到重要作用，爱情要求情有独钟，放弃群婚选择专偶度，所谓一夫一妻制。与以为这值得商榷，群婚到一夫一妻制，个人认为是人类社会私产的精细化。在早期的人类社会中，人们主要以狩猎和采集为生，由于人类婴儿在出生后需要长时间的照顾和抚养，这就需要成年人共同承担这个责任。单一的哺乳期的女性是很难照顾婴儿和自身的，因此成年人之间形成了一种互相承诺和共同责任。随着农业的发展，人类社会逐渐从游牧狩猎的方式转变为定居农业社会，农业的出现带来了土地、财产和继承的概念。这时候原本照顾孩子的关系逐渐与财产和家族的传承有关，这导致了更加稳定的婚姻关系和家庭结构的发展。随着时间的推移，不同文化和社会产生了各种不同的婚姻形式，如早期的群婚，到后来的一夫一妻制、一夫多妻制、一妻多夫制等。这些婚姻制度在不同的社会和文化环境中有不同的原因和目的，但是无论是什么样的婚姻制度，它们都是社会关系物质化的产物，以满足人类需求，规范社会关系和维系社会稳定。推敲群婚制过渡到一夫一妻制度原因可能有：一、一夫一妻制度提供较为稳定的家庭结构和秩序，有助于社会的稳定和整体发展；二、父权制崛起，男性拥有更大的家庭权力和财产继承权，从而催生了一夫一妻制度的发展；三、某些宗教信仰和道德观念强调一夫一妻制度，认为它符合婚姻的正常道德和宗教价值。四、私人财产制度的发展促生了一夫一妻制度。五、男女性别平等的追求刺激一夫一妻制度发生。易老说，婚姻不等于爱情，爱情个人，婚姻社会，男女爱或不爱无需社会公正判决，但男女结婚离婚需社会判决并办手续。于想，需要办理什么手续呢？怎么办理呢？是怎样的凭证呢？这些凭证大家认不认呢？审视现代社会的婚姻手续，最后基本都归结到了财务分割，就算所谓的赡养照顾义务等，也可用物质金钱的多寡进行替代。手续在手续双方都认可公信力，并公信力足够强大的情况下，这一纸才能够不成为空文。而战火动乱、社会动荡的年代，这所谓的手续基本就是一纸空文。手续的前提是社会公信力的稳健，所以易老说，社会只管婚姻不问爱情。易老说，婚姻可能有四种：幸福婚姻、成功婚姻、不坏婚姻和失败婚姻。既现实又理想的方案是成功的婚姻。易老提出，爱是奉献，不求回报，这不准确。爱不求物质回报，要求爱的回报还很强烈。于很认同易老这个说法，爱因为无关乎物质，所以更在乎爱的回馈。易老说，爱情比性丰富，婚姻比爱情复杂。爱情是婚姻内容之一，尽管它也许是最重要的内容。于以为，爱情是否是婚姻内容之一，是否必须是婚姻内容之一，这值得商榷。要不然易老所说的无爱之婚算不算婚姻？
说爱情是婚姻内容之一，于认为这并不精确，似乎可以说是成功或者幸福的婚姻内容之一。易老说，婚姻距离感重要，婚姻中难保持距离，结婚生理距离没了，何谈心理距离。于以为生理距离并不等同于心理距离，既然会有单独解决生理问题的现象，那自然也就有后来出现的解决心理问题。心理咨询必定是人类发展中后于生理现象出现的，也就是说，就算到了今天，我们身为人类对自身生理心理的对应性研究还依然在研究的路上，就算是很多定论的心理理论，也仅仅是在一定条件的参照体系和部分的研究样本中得出来的。既然人类依然在发展，那么生理和心理也就依然在变化之中，要去定性一个在持续变化中的现象本身是伪科学的。易老说，中国婚姻问题多半因不尊重相爱的人向对方敞开心灵，同时有权保守自己隐秘，是爱情中的教养和自尊。于以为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小秘密或者说隐私，人有时候连自己都欺骗，或者说连自己都没搞明白，那么怎么去和别人言说自己的内心呢？所以人可以有自己的秘密和隐私，易老说的这点似乎是合理的，但是放在人的关系中，对于对方会对自己保留一部分，简单说并不能全心全意全部身心的交给你，那你心中就会有些不舒服。不过想想自己也并不能全部交出自己，大概也就接受了这种状态。然而如果你自己已经全部身心都交给了对方，而对方却依然明确和你说有那么一部分身心需要他自己保留，不能和你分享，简言之并不能百分百的信任你，那么你还会坦然吗？如此是不是我们人与人之间本来就没办法全身心地毫无保留的去交给对方？因为我们有时候的确连自己都不清楚自己的全部，比如不借助外物，你肯定不知道自己的后脑勺长什么样。如果真有全身心投入到人际关系中去的人，那大概只有涉世未深的孩子对于父母或者供养者的依恋了。至少于从自己个人的成长体验来说，于是有那么一个阶段，父母是自己的天和地，是自己的全世界，而终于某一天发现其实他们并不是。或许今天的我们依然没有找到那个可以把自己毫不保留交出去的那个人，所以我们依然还在寻找，只是这个世界上有没有这样的一人存在呢？既然变是永远的不变，那就算找到了，那个人又变了怎么办呢？如此看来，可能我们当初对父母毫无保留表达爱的改变，并不只是父母变了，大部分可能是我们自己变了。既然人际关系中最简单的你我都处于不断的变化之中，那追求全身心付出的不变似乎是一场不可得。当然我依然相信爱的时候的的确确是真爱，不爱的时候也是真的不爱了。爱既然从属于人，人会变，爱自然也会变，唯一不变的是我们这些不断变化的人依然在追求全身心交流的不变的爱。爱是一个过程，是过程自然也就变，爱的终点自然是身心的不复存在，使得爱无从寄托，譬如殉情自杀等。在得到全身心交流的爱的时候，如何使得这样的爱不变，大概以此作为爱的终点，便是永恒之爱了。